美子。喂，大美呀、啊，来公园一趟，有话跟你说。两个九，春天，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春天在那小朋友的眼睛里。这里有雨呀，这里有飞机，还有两个拿着牌的木乃伊。哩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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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哩。小黄，有啥好事？哩哩啥呢？在这儿。咋的了？你让谁欺负了？来吧！啊，咋的？有事说，咋的啊？大旗子，上！来真的是吧？哎呀，今儿天气怎么样？挺好。那心情呢？挺心情。今天最好不要跟我提心情，我告诉你，那叫一个凄凉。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双十一，光棍节，那简直就是我们单身狗的黄道吉日啊！我提心情。那就说明。那心里没个人啊，这不消停。但是你现在你想象呀，突然有个大帅哥突然跑过来，夸一把给你搂怀里，完事你能。然后呢？你接着说。然后心情就好了，然后你对着全小区就大声的喊啊！从此以后我就是大吃人了。还哼唧呢，哼唧的比说的都清楚。你就是想让我说，从此以后我是大琴子的人。不是，我没说，我说有大帅哥。哎呀妈，在你眼里有帅哥吗？那有一个帅哥出现在眼前，你不早把他打住院了？啊，就你这心眼儿，你跟我说啥意思？你今天啊，你已经把我惹生气了，知道不？还第三人称，还大帅哥，你什么意思？我告诉你，我生气了，我今天心情本来就不好，你非把我哄好了不可。我告诉你，非把我哄好了不可，没完。哎，我告诉你，哎，你站住，站住！还要还？别乐了，大琴子要够呛。哎，大美，手下留情，别把大琴子打坏喽。咋没声了呢？是不是死了？九月九娘新酒，好酒出在咱的手，好酒。上下统计不咳嗽，喝了咱的酒啊，再也不做单身狗。喝了咱的酒啊，见了皇帝不磕头。好酒，好酒，哦，好酒。从此以后。我就是大琴子的女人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大美，你是要疯啊？咋的了？有什么不妥吗？我不就是随便脱个单吗？那也不能太随便了。大琴，吃点儿。大美来，哎呀，大琴哥，哎，你都冒汗了，哎，你是不是虚呀、啊？你是怎么做到的呀？大倩啊，那是一个神奇的闪动，啥意思啊？哎，这么热闹，你玩啥？哎呦我去，你俩去了？啥时候的事儿啊？住一分钟，哎呀我去，厉害了我大琴哥呀！哎呦我，那是一个神奇的闪电。大琴哥，你厉害了，大琴哥呀！我的天哪，我说大琴哥这爱谁谁。你上哪儿去呀？到你了，你不知道啊？上。小米粒，啊，别搁人嘻嘻了，到班了。啥时候倒班？你过来，
今儿天是不是挺好的？挺好啊。天好是不是心情就好？还行吧。假如要是有一个稍微小一点的帅哥，他让你向他求爱、恳求、祈求，死皮赖脸的他都不同意。你瞪我干啥呀？你就瞪我呀？有一个帅哥啊，我死皮赖脸的求他啊，不同意。我就想问问你，这帅哥还活着吗？谁呀？小米粒儿，皮赖脸，我小米粒儿，甭搭理他们，跟我来，我跟你聊两句。哎，你们接着玩啊，我做做他思想工作，看我的。哎，不是，你俩进去干啥去了？不应该我进去吗？那是一个神奇的山洞。那山洞里有啥呀？行了，王小倩进去吧。不是，我进去还能活着不？美一个二个都往里去，那山洞里有啥呀？哎，看命运的安排吧。小米粒，你别逼我了，咱俩不合适。这就是啊，小倩哥哥。在小倩哥哥眼里，我还不算貌美吗？你我从小青梅竹马，我乃我家老姑娘，享尽荣华富贵，傻吃年睡，却从未珍惜眼前人。今日光棍节，真乃天赐良缘。来日哥哥登上我家宝座，身为上门姑爷，从此双宿双飞，这样不好吗？哎，小米粒儿，我知道我对你好的不得了不得了，但是我真没有往处对象那嘎子想啊。哥哥，哎，你说你没往那嘎子想，哎，可是你却紧闭双眼。哎，你若睁开眼看看我，我不信你两眼空空。哎，你看看我，我睁开眼看你又能怎样？难道你一点都不动心吗？要不咱俩处处看。哥哥，啊，太优美，太感人了，脱单了，脱单了。那是一个神奇的山洞啊。